级款，你要买新款就，因为我们现在有11代跟12代，那你新款12代比较贵，12代大概要多2万5到2万6。对，他玩游戏吗？没有。会玩大概玩什么？你要确定游戏主题是什么？万一他玩的游戏要很高阶，要很高阶的，那2万多也送不起。那你要个主题，你要个这个一定要确认一下。对，OK，现在拍小表啊，先跟英特兰拿了，然后我们自己在外面找，我没办法。他这重点是他拿了去2多礼拜，现在才讲，现在死人贵重，我就觉得很扯。一个胖胖的一个叶太太嘛，有点胖胖的。不管找不找到怎么车，我是整个袋子还他呢。那他用华硕的袋子吗？不是华硕袋子。对啊。没有，那我们先找看我们多的袋子。就侧背的啊。对，你翻一下翻。我觉得被他坑了哦。我觉得被他坑了。不是因为我是去他家拿，然后付的是原厂的包包，我是还原厂包包给他可能另外收。对，我觉得被他坑了。对。没有，我跟你讲，我包包放在前面那个箱子里面。